喜帖，你正在要搬家，捉得起人應該接受，都有日倒下。其實沒有一種安穩快樂，永遠也不差。就似這一區曾經稱得上美滿甲天下，但剎那全街的單位快要住滿烏鴉，好景不會每日常在，天梯不可只往上爬，愛的人沒有一生一世嗎？大概不需要害怕，忘掉愛過的他，當初的喜帖緊撲印着那位他。